好妖怪呀！坚决我跟我的意中人能把得住，就算他是妖怪，我也会一生一世的跟着他。如果不能跟我喜欢的人在一起的话，就算让我做玉皇大帝，我也不会开心。一派胡言！既然你执迷不悟，我今天就要替天行道，要你在人间仙界消失。只羡鸳鸯不羡仙，消失就消失。你再往前半步，我就把你杀了。看来我不应该来。现在才知道太晚了。留下点回忆行不行？我不要回忆，要的话留下你的人。这样只是得到我的肉体，并不能得到我的灵魂。我已经有爱人了。我们不会有结果，你让我走吧。好，我让你走，不过临走前你要亲我一下。我再怎么说也是个西洋武士，你叫我亲我就亲，那我的形象不是全毁了？你说谎，你不敢亲我，因为你还喜欢我。如果这次你拒绝我的话，你会后悔一辈子的。